这辆二手日产阳光，昨天才换完波箱油，今天又过来了。底盘一响，方向虚位大，检查发现，你看这个轮子轻轻的用手就可以晃动起来了。一大早的就来这么一单简单的要死的活。经过于大哥1分5秒非常有效率的切磋下，同意了汽修工给出的维修方案。汽修工的意思也是很直白了，现在先把方向机拆出来，再看看有什么需要换的，就一次性换了。拆装这款车的方向机要比昨天那辆丰田卡罗拉的要复杂一点，这辆要将副车架整体拆出来后才能拆方向机。这时候拆方向机就简单方便的多了，就2颗固定螺丝，你看潇洒不？就没有一个动作是多余的。作为一个正常的汽修工，看见螺丝就想打，看见半身不遂的零件就想去换，稍不留意就把副车架上面的零件全拆了。那没办法，电炮根本停不下来。这下可好了，除了副车架是旧的，其他的都换新了。这可不是我的主意，我承认只有一边的平行杆球头和下摆臂的确是要换的。这个方向机虚位太多了，也是必须得换新的。然后大哥发话了，说也不差那100几十块的，干脆1对1兑换吧。经过一番急头白脸的操作下，你看现在整个副车架上的零件已经组装好了。这番组装看似复杂，实则一点都不简单，总共也就几颗螺丝而已。我组装的话就10来分钟完成任务，业务不那么熟的话，时间估计的加倍。跟大家说一下，这个副车架固定螺丝其实也不多哈，就6颗大螺丝而已。你看最后打紧轮胎螺丝，再测试一下，你看不再松动了吧？打螺丝这辆工具最趁手，一天只接一个活，那肯定是难以月入过万的。所以汽修工开始接第2单了，这一单只能赚点工时费，因为是自带机油的。不过有空的时候接上一单也是挺惬意的。你看，就10来分钟的事情，轻轻松松的几十块又到手了。同村大哥，别以为买了新能源汽车，我就掏不着你。2年后的今天，汽修工一样能帮你掏一个几百块。光切埃安启动不了，这种故障我也是处理的多了，把启动电池换了，立刻马上就能解决问题。其实新能源汽车虽然是电动车，但也是需要一个辅助电池来启动系统的。新的电池装好后进行启动测试，你看现在正常了吧？仪表盘的指示表都动了，就这样动手，轻轻松松的几百块又到手。接着来武林之光是来换雨刮片的，1年之中雨刮片换的最少的就这个季节了，这2个月硬是没下过雨。接着来下一单，北京现代伊兰特，感觉大叔是来送钱的。刚才的画面有没有人看出问题了？只要能看得出的，又能单独完成任务的，月薪5K。我说的，如果现在才能看出问题，也能独立完成拆装任务的，月薪3K。这辆车的故障是发动机异响，其实就是皮带碰撞的声音。大叔以为发动机里面有零件坏了。咱们也是老老实实做生意的，哪里坏就修哪里。小儿科故障，就一条皮带的事，10来分钟顺利完成任务，大叔表示非常满意，爽快付了款。今天就分享到此，这些战利品对我来说很重要哈。废铁不值钱了，一车才10来20块，如果是铜的话，我估计有300多啊。好，下期见，拜拜。